好的，兄弟们，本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个免费使用的这个智能龙虾7.0啊，它是一个全平台获客软件啊。不管说你是想要获取你的一个同城的一客源，还是实体客源，还是互联网的客源啊，它都是能满足你的，好吧？不管说你是哪行业啊，它都是能帮你去进行一个精准的去进行一个获客的啊，快速抢占我们的同行客户，好吧？然后还能帮你去打造你的一个人设啊。这里我们先看到这个智能体，好吧？这里的话就是打造你的一个人设啊。我们的一个主要的一个获客渠道就是一个评论区获客，或者说一个引流啊，以及直播间获客，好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智能体，这里可以去选择你的行业，选择好行业之后，下方啊语气的风格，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评论啊，这是你的评论的一个整体的一个风格是哪种感觉啊？然后像这个什么种草案例型还是专业客观，对吧？可以自己选啊，以及评论长度可以选择一个中等的，差不多啊。然后内容倾向的话，你想那种比较提升互动的，或者说主要是引流的，还是那种夸赞的都 OK， 好吧？可以自己去设置。然后它的一个训练。这里主要是你想做哪方面啊？比如说你想做一个主页引流，还是提高你的一个转化率，对吧？那个咨询转化率，或者说吸引别人去回复你，都是可以去设置的啊。然后以及 B 代词，像这个 B 代词的话，就可以是你自己公司的名称啊，或者说你的一个商店啊，你的一个商家的名称都 OK 啊。这个 B 代词可以去输入，然后以及它的尾进词。禁用词的话，就可以输入一些可能说会涉及到违规的一些词汇啊，你可以输上去，避免我们的一个评论可能会有风险，对吧？那么你这里设置好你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内容之后，就点击保存训练设置就 OK 啊。然后我们再来到首页，到这里它的一个获客功能有非常多，主要就是在两大平台啊，某音以及某手这两大主流平台去进行获客啊。在这里我们先看到这个精准智能推广。这里主要是做一个评论区获客啊，这里你可以设置你的一个行业关键字，你是做哪行业你就输入哪行业啊，比如说这个二手车，对吧？然后下方设置评论关键字，这个是我们获客的主要途径，这里给大家做演示，好吧？我们打开抖音啊，然后搜框输入二手车。然后可以看到啊，下方都是我们关于二手车的一些同行，对吧？他们发布的视频啊，这里它的评论区有非常多客源啊，比如说我这里随便点一个，给大家看一下啊。盘点1到2万自动挡推荐。我们来到评论区，有哪些评论是我们这个可能是我们的客户，他会评论的，对吧？OK， 那比如说这个什么吉利帝豪怎么样啊？这个是不是属于一个想要买车的，对吧？想要买车的一个客户啊，然后我们就输入它的关键字怎么样？怎么样？这个关键字啊，一般都是这个消费者，我们的客户啊，可能会说出来的一个评论词，对吧？然后这个我们就输入上去，输入好啊，井号勾开，然后再看到再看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些比较常用的一些关键词，我们就输上去啊。然后像比如说这个啊，哪个平台便宜点，对吧？这个的话也属于一个这个消费者可能会说出的一些常规的一些评论词，便宜点，对吧？我们也输入上去。好，输入好这些关键词之后啊，我这里就输入2个，好吧？像你如果说想获取更多客源，你可以再多输入几个啊。我们输入好这个关键词之后，那么只要说关于这个二手车啊，关于二手车这个话题，它的一些视频底下它的一个评论区，只要说它有评论区是包含这2个关键词的，那么它都会变成我们的客户啊，可以直接帮你去批量获取你的一个客源啊，就不用你自己去啊一个一个看啊，一个一个去再去私信他评论啊回复他，对吧？啊。还是非常方便的。然后我们再看到上方，我们获取到了客源之后，我们就可以设置你的私信话术啊，私信话术可以设置你自己的一个私信话术啊，比如说二手车啊，就是比如说你有一个朋友，对吧？你说你有一个朋友，然后也是做二手车的，然后非常真实，然后车的一个质量也比较好什么的啊，你可以多说有兴趣感兴趣的啊，可以联系我哪里，对吧？啊，反正输入你的相关话术，然后上方的话。设置评论话术，这个就是我们可以在你只要说包含二手车这个话题，它的一些视频底下啊，只要说它有二手车这个视频的一个有二手车的一个话题，那么它都会去帮你进行一个批量评论，好吧？每一个视频都是可以帮你去评论的，好吧？啊，这你可以自己设置你的一个引流话术啊。设置好之后，我们就点击一键启动就 OK 啊。这里的话就是不管说是哪个地域啊的一个客户都是能去获取的。然后像这个同城智能推广，这里就是获取你的同城客户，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啊。我们点击
这个同城智能推广啊，可以设置你的同城距离0到30公里，或者说0到多少公里，可以自己去设置啊。比如说这个设置一个0到30，对吧？那么你可以设置你的频段话术的啊。就比如说设置你的引流话术，设置好之后，那么它会获取你30公里以内啊，包含这个二手车话题的一些视频底下，它不会帮你去进行一个自动评论、批量评论，好吧？帮你去进行一个引流，然后推广啊，获取客源，好吧？像一般来说，做实体店的，或者说需要同城客户的，都是可以用得上它的。然后如果说你觉得我讲的可能说不太详细，这里的话有非常多的一些教程，使用教程啊、获客技巧啊、基础设置，然后你可以点进去，然后这里也有更加详细的教程给你去观看，好吧？操作也非常简单。然后我们再看到这个智能提升权重，像这里就是我们可能说你做互联网去获客嘛，对吧？然后你想发布一个推广视频，如果说你刚发布，可能说没有多少曝光量，才是几十个、十几个，对吧？那么你可以选择这个智能提升权重啊，它的话就是主要可以帮你提高你的整体的视频的一个曝光量，好吧？增加你这个视频它可能会变成一个爆款的一个可能性，好吧？然后主要是看你的内容啊，够不够技能，好吧？它的话就主要是做一个提升的一个作用啊。然后再看到这个直播间关键字词型，这个就是获取我们同行它的一个直播间里它里面的一个客户的啊，快速抢占它直播间的客户啊。这里我们可以设置你的一个评论关键字，也是我们消费者他可能会说出的一些常用的关键词，你可以输上去啊。那么他只要说他在他的直播间里去评论了，包含这个关键字，它就会变成你的客户，好吧？进行一个获取啊。获取到客户，然后你也可以设置你的私信话术啊，去进行一个批量私信啊。然后执行用户数这里的话，就是比如说50次，对吧？就是一次性获取50个用户嘛。然后轮数是1轮，然后间隔时间是5分钟或者其他1分钟啊、2分钟都 OK 啊。然后以及操作间隔时间2秒、5秒、10秒，你可以设置这个10秒，更加没有这个风控的风险啊。至少点击启动就 OK 啊。然后像这个视频来加热，这个的话就是也是相当于一个推广吧啊，就是你增加你这个推广视频它的一些曝光量。这里像你视频刚发布对吧？你可以这个选择这个视频来加热，这里的话就是会帮你去艾特这个可能说对你这个内容感兴趣的用户啊。这个执行用户数50次或者说500次都 OK 啊。500次的话就是可以去帮你艾特500个用户啊，然后以及轮数以及间隔时间也可以自己设置啊，以及操作间隔时间啊。设置好之后就点击启动就 OK， 好吧？自己的整体操作还是非常简单的，而且也非常实用，好吧？然后像这个某手获客也是一样的啊。然后我们再来到功能这里，如果说你在某音某手啊，然后不想做，对吧？你想做其他平台，这里有非常多平台啊，给你去选择。各个平台都是有你的一个专属的一个获客的一些功能的啊，像你哪方面的一些获客的一个渠道，都是可以自己去选择啊。选择好之后点击确定就 OK 啊，去设置你的一个整体的一些配置，设置好点击启动就好了，好吧？啊。然后再看到这个课堂这里的话，就是我们这个软件它一些使用教程啊、新手指南啊，或者说一些权限开启步骤啊，然后常见问题的一些处理，反正基本上各种各样的一些问题，这里都是有教程的，好吧？据说不需要担心你这里有了这个软件之后啊，不知道怎么去操作之类的，好吧？都是不可能的啊。然后这个软件啊，它的一个整体的功能是有非常多的啊，基本上你各行各业都是能适配的，能去使用的，好吧？然后这也是我最近的一个软件啊，给大家看一下。像我这段时间做的是一个电商带货，好吧，无货源代发啊，给大家看一下。基本上2个星期啊，2个星期不到吧啊，然后整体的一个个人佣金收入已经有了4个了啊，订单数已经有了1.6万了啊。反正不管说你是涉及到哪个行业，都是需要客户的嘛。有了客户之后啊，那你才能赚钱，对吧？所以说这个软件啊，反正你各个行业都能用啊。如果说有需要的啊，可以直接看我的视频上方找到我，或者评论区扣个66等我来私信你，找我免费领取这个软件包啊，都是一个无门槛领取的啊，就是只需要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以及3连支持一下就 OK 啊。好，那么我们这个软件它的一个整体功能大致就是这样，好吧？然后功能也非常多，这里我也一期视频讲不完啊。各个软件它的功能都是有非常多的啊，大家看一下，对吧？然后反正有需要的找我免费领取就 OK 啊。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先结束了啊。